重病小女孩第一次坐飞机，都不舍得买中午饭。飞机票都1000多，在飞机上吃顿饭，不知道又要花多少钱。爸爸说还是留着钱给女儿看病吧。乘务听了后赶忙解释：我们飞机上的餐食都是免费提供的，给您。一会儿还有免费的饮料提供。母亲没想到竟然不要钱。乘务随后关心地问道：小女孩是不是生病了？母亲听后瞬间就想哭，原来女儿得了重病，不知道还能不能治好。她一直想坐飞机，于是两口子就带她体验一下。乘务长听说了情况后，还给小女孩戴上耳机，让她体验飞机上的功能。你觉得女孩能战胜病魔吗？请投票支持一下吧。随后女孩问乘务长能不能看看飞行员开飞机。乘务长瞬间为难了，这是规定所不允许的。但一想到女孩可能活不了多久，还是走进了驾驶室。机长，飞机上有一位患白血病的儿童，他病得很严重，他想进来看看你们是怎么开飞机的。不行。机长听后直接拒绝，他要负责所有乘客的安全，但乘务长保证小女孩不会乱动的。最后机长还是同意了。女孩第一次看到开飞机，开心的说不出话，但其实她自己也知道自己可能最后一次坐飞机了。有人说不该让女孩进驾驶室，也有人说规则是死的，应该人性化一些才对。你觉得哪个观点说的对呢？